最新的消息，热腾腾、烧滚滚啊！赖清德刚刚当选不到48小时，这国秒断交，台湾现在遭到不夸张，全世界下架中。我们现在几个邦交国呢？手指头10个手指头算出来，再加2个手指头啊，12个，全部加起来就12个。然后诺鲁总统这么快啊，等都不要等一下，好歹给一个月的或是一个礼拜的蜜月期嘛，等不及喽啊！15号就公开告诉大家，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国唯一合法政府，要跟中国恢复全面外交关系，即日起跟台湾宣布断交。我们的外交部呢，又出来开了个记者会。大家知道，坏消息吴钊燮永远不会出来，对不对啊？他只接受外媒访问，所以推出个政务次长出来，告诉大家怎样诺鲁巨贪呐，2023年就摇摆，向我们要很多钱，对不对？不但要钱，还可以跟中国比价，怎么比嘛，对不对啊？所以呢，这是怎样？这是对于民主价值的报复，北京当局对民主价值的报复啊。然后大陆外交部也非常的直白，告诉大家欢欣鼓舞。好，中方对诺鲁政府的决定啊，表示赞赏跟欢迎。当然啦，不就是这样吗？这之前我们现场所有来宾所预料的就是如此啊。另一头，你看看国际间的气氛。表面上，在现在绿营所操控的媒体当中，看到大家肯定台湾的民主价值，但事实上你看到的是什么啊？第一个是这个赖清德他的这个胜选感言，对不对？他胜选感言，今天下午郭正亮亮哥在我们中天下午的节目当中，特别把当初阿扁陈水扁胜选那个少数总统，跟今天赖清德这个少数总统同样是民进党胜选感言拿出来比一比，阿扁真的是聪明多了。但是你看到赖清德的胜选感言非常重要，他怎么说？就拉一个两岸之间开炸的气氛，在民主跟威权间呐，我们选择站在民主的这一边啊，成功抵御外部势力介入，花了很大的篇幅已经上选了，还要再抗中抗一波，所以呢，对不对？期待你在胜选的时候都赢了嘛，能不能够讲一点和缓的话，有助于两岸和平的话，没有哦，一半的篇幅还要再抗中，所以呢？对不对？诺鲁断交是不是也就是在大陆的剧本当中先丢出的第一个小剧本哦？这个国台办发言人陈冰华就说嘛，这个民进党不能够代表台湾的这个岛内的主流民意，这次选举改变不了两岸关系格局方向，阻挡不了，还是那句，祖国终将统一，必然统一啊！民进党不能代表岛内的主流民意哦，对不对？少数总统双少数啊，自己得票数少，这个国会的这个得票数也少啊。然后你又看到预告，这是最新的啊，大陆外交部的网站啊发布了这个坚持一中原则，反对台独分裂，一中原则是维护台海和平的定海神针。然后王毅也讲话了哈，亮哥也告诉大家。赖清德就是台湾的灾难，我们要跟这个灾难共处4年，很可怕啊！我先让巧心讲一下，稍后让介大使来这个从外交专业来补充一下。巧心你怎么看？哎，你们到国会真的是任重道远哦。但是因为大家都没有过半，所以未来这一切是其实是写在剧本当中，可以预言，这只是刚刚开始。一个小菜，对不对啊？先由诺鲁先断交，基本上大家看到的氛围就是表面上啊，这个什么美国代表团这个来那个来，好像在挺台湾，但事实真相是台湾在被全世界下架当中。连拜登第一时间知道赖清德胜选之后，哎，他讲的第一句话是美国不支持台湾独立。是的，我们要看当时的这个美国的记者，他是问拜登什么问题？他当时是问说你对台湾的选举有什么看法？他回答的答案是我不支持台独。那在台湾3个总统候选人里面，谁支持台独呢？赖清德支持台独。不要说我栽赃他，他在政见发表会的时候，不止他自己说他支持台独，他还说柯文哲也是台独，他还说侯友宜也是台独，你们大家都是台独。结果当选的第一天，美国总统拜登直接打脸赖清德，还派了一大堆，我们都叫他戏称叫做英文老师，好来台湾。为什么呢？就是避免赖清德见总偏锋之后，造成区域的不稳定，两岸真的你踩到红线。因为过去没有一个总统候选人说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他是破天荒史上第一个把台独基本上就是挂在嘴上讲，连中
中华民国他都可以曲解，都可以扭曲成中华民国也是台独。那你一直去讲老共，不是啊？那请问你是习近平吗？为什么我们中华民国不自己表述自己的主张，要去重复大陆的说法？你预言一下啊、哦。事实上，我们赖晚报很早就在讲哈、哦，因为以赖清德如果胜选的几率很高来讲啊、哦，他有两个机会扭转，一个就是他的胜选感言，对，一个是他的520的这个当选的这个文告啊、哦。如果说在胜选感言，虽然他前面哈、哦、这个喊打喊杀、台独啊、这个抗中啊等等，但他胜选感言如果能够释出善意的话，其实还是有点机会扭转，至少不会这么立即性的这个灾难，完全不用去期待。我刚刚都没提，就是因为我一点都不期待。你不需要去期待赖清德改变他的台独主张，这是不可能的。他当初从政的时候就告诉你了，如果没有台独的话，我回去做医生就好。所以他顶多他不每天讲台独两个字，已经是他自己可能认为对中华民国最大的包容。可是抱歉，这是不够的，而且抱歉，你是中华民国的总统。那所以你可以看到，不管是说在拜登他讲说不支持台独，或是后面派了几个英文老师来教育赖清德，但马上来啦，诺鲁就跟台湾就跟中华民国断交了嘛。那我们也知道，这是蔡英文任内第十个断交的邦交国了，十个了。那但是这一次呢，算是主要不是针对蔡英文政权，其实他是剑指下一个接班的赖清德。那我就问赖清德，你要躲到什么时候？你要躲到520吗？哎，我就要问你哦，台湾怎样？零邦交的时代来临吗？那真的是有可能的。我们邦交国来到史上最低嘛。阿扁断9，蔡英文断10，所以现在还剩下12个给赖清德断了。民进党会告诉我们说，这个都是老共害的，要骂老共啊。我也跟赖清德讲，要我们陪你骂老共，我们开直播骂一天、两天、三天没有问题。但是请问你，骂完之后问题解决了吗？对，就不是要解释，我们要解决嘛。对，我们要解决问题嘛。你今天选这个当总统哦，你不是做脱口秀的演员呐、啊，你不是每天骂人用的、啊，你要提出问题的解方嘛。我们邦交国要怎么维持稳定？要怎么甚至增加？要怎么样保持两岸的和平、区域的安全？赖清德，如果你觉得你要520以后才关你的事，抱歉，太晚了。现在的世界现况的现实告诉你，他没有要等你上台以后。所以这次的断交，他不是在剑指蔡英文哦，蔡英文已经是要准备卸任的政权，他100%在剑指赖清德，赖清德未来的团队。所以整个民进党政府，包含赖清德本人，你要躲在蔡英文后面躲到520吗？你现在还需要保姆吗？你已经是总统当选人了。你看，像我原知，我们也都还没上任。可是，像我胜选的第一天，我们就开始追问高端疫苗的事。今天也持续去追击所谓你今天两岸国防外交到底赖清德，你有没有能力去处理？那为什么总统当选人赖清德，我今天没有看到他特别出来做任何的表态，我也没有看到他在两岸关系上面有任何递出橄榄枝，去希望解决现在区域可能发生冲突的情况。所以未来我就讲嘛，我自己的第一志愿是希望进入国防外交，因为这个实在是让大家太担心了，就是担心台湾成为战场，担心固执的赖清德把台湾推向战场。小姐，你进入这个国防外交委员会啊，你会做什么？你会把那这个内幕重重的军购案啊给弄清楚吗？当然，第一个就是我们之前的潜舰国造案，里面有没有猫腻，里面有没有人贪赃枉法？当初郭喜说要找小强去开人头公司，这个事情进度如何？台湾有多少的官员其实是知情的，但他们知情，要么不报，要么跟着一起做。再来就是说，我发现哦，因为大家看我选前的记者会，其中有几场，其实我提出的是政府的密件资料，包含萧美琴早就知道台湾不可能加入 IPEF， 但他们却装作没这回事，所以我们现在的民进党政府把很多他个人认为对自己不利的所有内容全部列为密件，但是国家机密法里面写得很清楚，国家机密应以最小范围而为之。现在他们扩大了所有的国家机密，凡是对我民进党不利的全部都是国家机密，不行，我们就要一一的公布这些资讯哦。那再加上其实过去我作为议员没有言论免责权，所以像我提出那个 IPEF 的，民进党的还好他落选了，民进党的立委落选人还按铃控告我说我泄密，说我泄密啊，
但未来我们进到国会，我们进到这个国会里面以后，我们就有言论免责权。哇，天哪，这个乔轩没有言论免责权，都已经炸翻民进党。他如果有言论免责权，这个民进党恐怕要这个瑟瑟发抖，对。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